脚踏空，我就要飞起来了。我叫郭森西，西是影视歌三西的西，不要木字旁。我想象是迷茫，我想象听见你说这世界是空。今天你干什么呢？我来个书吧而已，谁会在一个这么浅的池子里自杀？你可以蹲着。哎，我叫顾森西，西是那个影视歌三七巨星的七，不要木字旁。有风吹，我应该都枯萎了。怎么可能？这么大一朵笑话。顾森西，你干嘛还愿意跟我一起玩？我得病的事情是真的，你不惊讶吗？刚开始的时候有点吧，他就有什么好说的？你能不能行行好，就算你自己不方便。不用感谢，我把你超感谢。怎么样，刘凯的小子现在是不是浑身哆嗦了？我想做这样反击吧少女。没用的，除非太阳从西边出来。谁说太阳不能从西边出来？我想是齐明的女朋友吗？我呸！你回来说呸。应该是找你姐的。昨天刚去医院了，心跳不好，心率也不齐。你别出眉头。不信你听。还哭的声音。手机没电，关机了。没事，过来再回来。你说一二三，转身。只有看见美好的东西，才显得可贵。可贵吗？我想。从西边出来的星。